抽到的人。挑战抽金箱子，抽到什么就用它赚999根金条。今天是第4天，希望今天给我出一把好的枪，来把 P90 也行，还不错，近战无敌。配好配件，准备子弹，一键添加。7图单排发车，这个位置去打个 BOSS。刚想打 BOSS， 就看见有人过去看看，看见了直接打，消耗一下，是时候了，直接上，扔了个火过不去，只能回去看看，看见了，等他舔包再打。我勒个烧榜，直接上吧！金光看看是什么，一把独眼维克托，顶梁柱倒下了，金妹就不要了，刚来就看见的人想跑直接上，看看掉了什么。一个刚溜一把改妹，进来听见有枪声去看看，看见了直接打，一点变卖物，辐射区都被开完了，去换一下现金袋。3个紫精灵，这把1个金条都没有，只能撤离。下一把继续。准备好子弹，直接7图单排走起，直接去辐射区。听见前面箱子后面有人，扔个火，完了，感觉要没了，只能放手一搏了。播放活直接拿下。有人来了，赶紧打个药。掐个雷，看看能不能炸到。达到，接的真好，一个钢甲。刚进来就听见有枪声，过去看看热闹。刚好打好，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，全是变卖物。开箱环节。终于来一根了，不错，又来一根。还不错。听见这里有枪声，来看看。不是这个小伙干嘛呢？一点变卖物，第3根，双金，不错不错。听见有脚步，出去看看。咱们继续开箱，第6根。第7根，第8根，待会直接开黑门，来换现金袋，来偷吃黑门。1块金砖。可以看到现在已经8.6米，直接撤离，直接赚了8根金条，非常不错。